像我们学艺术的，大概都应该会得到这个，对不对？这个都不简单，都不简单。但是弟兄姊妹，当你一次是愿意把主的话像种子一样带着眼泪，对吧？主啊，有多少人带着主啊，我愿意把自己奉献。虽然这件事在我身上极其为难，虽然这件事叫我极其不舍，但是我愿意把自己再奉献给你。对不对？当你这样把自己奉献给主的时候，意思也就是说，我把我心中那一寸的土让给主，让给主做什么？让主撒种啊！主就把他那个话的种子，比方说我刚刚说，对不对？这个不要爱世界，人若爱世界，爱父的心就不在他里面，对不对？这句话是很厉害的一句话。哎呀，你在这个话里面，你就反复的咀嚼，反复的导读。哎，这个话它就对你不是只是一个要求，只是一个律法，那个意义不大。这句话就带给你一种开启啊！你从来不觉得爱世界原来这么严重，这么跟神对抗。因为为什么？因为这句话说，人若爱世界，爱父的心，其实原文就是父的爱就不在它里面。父的爱为什么不在它里面？是不是不愿意在它里面？是不是无空间在它里面？就不能得着空间在它里面。和本是说爱父的心就不在它里面，那个也不是那么大意。那灰本就是说父的爱就不在它里面，父的爱不在它里面的意思是什么？就是你的心就这么大，你的心就这么一个，很公平，身边每一个人心都是这么一个，就这么大。但是呢，你让美食在里，你让艺术的这个理想在里，你让什么的在里？我问你，父的爱怎么放进去？对不对？你怎么会爱神？因为神先爱你，神要先爱你是一个事实，对不对？你摸着这个事实，你自然就爱神。所以就按那个第一书页的那个讲，不是我们爱神，乃是神先爱了我们，对不对？我们的爱不过是神爱的一个回应，对不对呢？但是弟兄姊妹，你为什么很多人就问我说，刘弟兄，为什么我一直不能爱神？我想爱神，我愿意爱神，我不能爱神。我跟你讲，答案就是因为你根本没有把一个空间让出来，让父的爱，或者说让父能把他的爱放到你的里面。那若是父没有办法得出一个空间，把他的爱放到你的里面，你的心里，我请问你的心怎么能产生一个在爱里对父爱的回应？你说我努力爱，我咬紧牙关凭自己爱，没有这回事，不可能的，对不对？人对父的爱是出于要父爱人的一个自然的反应。懂吗？哎呀，你那天你在这个话里面，你咀嚼，你导读，你祷告，你就从这个话里面，这个话就不是一个要求，你从这个话里得出一个开启。你得到一种开启，对不对？这个开启会在你里面把你带到一个生命的过程，然后从你的里面产生一种生命的反应。好，我只是这么举例，你就慢慢。那但是主还要再继续，不只是对付我刚刚说第一个你的罪，还要对付你的世界，对不对？然后继续一路的对付，懂不懂？一路对付下去，一步一步，你的肉体、你的天然、你的己。等等等等，最后你的良心。什么叫对付良心？到了对付良心的时候，就不是在对付罪的感觉而已，懂不懂？到了对付良心的时候，那时候就甚至对付到它跟是非无关，跟道德无关。基督徒不只是不该说不道德的话，有的时候甚至连似乎不是谎言的话都不该说。你说昨天我看约翰又贪吃了，才在聚会中发愿说：“主啊，我奉献给你，再也不吃美食了。”散会。又溜去吃美食了，我是举例啊。那我问你，这是不是一个事实？这是一个事实，对不对？而且我告诉你，我就好奇跟着他去看，他进到里面，我看到不只是大吃特吃了，懂吗？大概是准备从此以后不再吃之前最后一场的大吃。那我问你，我看到是不是事实？可能是，但是我问你，我该不该讲？我就到聚会中来讲，你讲的都是事实啊，你没有说谎。但是兄弟们，当你到聚会来讲，或者跟别的人东讲西讲，兄弟们，这种讲就带进死亡。是不是？我跟你讲，所以等到对付良心的时候，那一层是高的不得了，就叫我们真正成为一个脱离是非、脱离对错、脱离好坏、脱离得失，而活在生命的里面的人。我这样举例就够了啊。那我为什么要重复来点这些点？就是要这个带到127篇，这个126篇结束在就是结束在这个生命这件事上，行吗？你不断的在那里撒种，结果呢，主的生命就不断的在你里面产生这个反应，对不对？使你成为一个在生命里丰收的人。这么丰富的生命在你的里面产生，为着什么呢？乃是为了建造
这就是为什么到了127篇第1节，他就说：若不是耶和华建造房屋，建造的人就枉然劳力；若不是耶和华看守城池，看守的人就枉然警醒。我跟你讲，这些话都是太好了，实在太好了，对不对？你要知道，我们的一生都在不断的建造，也在不断的看守，对不对？然后各位，你在那个努力的建造你的动物园嘛，对不对？你也需要努力的看守嘛，对不对？调一个学生很紧张的，对不对？他们挖的，就我只举他这个例子最清楚。像我们也一样，都一样。这个任何的人在你的领域里面，这个音乐也一样，我讲，任何人在他领域都是这样，在他的人生生活里也一样。一个人他努力的建造家庭，完了以后他就要努力的来看守、维持这个家庭，一样的人，对不对？你们要建立努力的建立你那个事业在你的领域，完了你就要努力的来看守你的事业。好，在教会里也一样，我们在努力的，比方说我们建立一个派，建立一个区，我们建立一个专项。那我们现在，对不对？我们后面什么这个侍奉团，对不对？我们建立什么弹唱组，建立了什么美食组，建立这些都是一样的原则。一旦我在那里劳力的建立一个东西，没有一个人不是在那里想警醒的来把它这个持守，对不对？好，这就是这里所说的。但是这里说，若不是耶和华建造房屋，建造的人就枉然劳力；若不是耶和华看守城池，看守的人就枉然警醒了。清不清楚？那这一句话至少有这几层的意思。第一个你要领会，这个在神的经纶中，他只建造教会做他的房屋，清不清楚？你要不枉然的劳力吗？那你就要搞清楚，你现在所建造的是不是他要建造？你建造了半天不是他所要建造的，那你就很紧张，对不对？一个就会成为一个枉然劳力，换句话说，白建造。第二，在神的经纶中他也只看守国度，就是诸天的国，成为他的城池。那意思也就是说，弟兄姊妹，你不是建造完就努力看守吗？对不对？小朋友下一次你们每一期课程6周8周，下一次那就弄预告打广告，一定要来，一定要来。你叫什么？慧琪姐姐想的，他们叫你老师了，那老师想你了。对，我现在都知道你的秘密，对，老师很想你们的，这很自然的嘛，对不对？这努力的叫什么看守？那当然我是举例你不要敏感。这个但是呢，我要知道。在神的经纶中，神真正所要看守的是什么？就是他的国度。懂吗？教会被比喻成为房屋，那是连于他的安息。清不清楚？神的国被比喻成城池，就是神的国。那是说神的国是为了他的权益。一个是连于安息，一个是连于权益。清不清楚？为了得安息，神要建造；为了守护权益，神需要城池看守，清不清楚？但是你要知道，其实这两件事在今天来说都是指的教会，清不清楚？好，弟兄姊妹，今天在教会里也是一样，我们天天所做的就是不断的在建造，也不断的在看守。你在一个人身上劳苦就是建造，你去陪他家居或者你去看望他，就是在建造，不断的建造。培养读主的话对不对？然后杀几只鸡鸡腿给他，对不对？我就说，对不对？很多时候，我们送他给他吃，请他吃鸡腿，吃10根鸡腿，就是意思是5只鸡为他殉道，对不对？这个是就，那你这是希望什么？这是建造，就希望什么？希望他来聚会，那就是看守。阿门吧。在一个人身上都是这样。好，在一个侍奉上也是这样，在一个排里面是这样，在一个区里面，你们家更到一个年龄，可能你们有的人又做长老，对一个教会也是这样，你努力的建造一个教会，你就希望努力的来看守它，对不对？使它能够有一个合适的存续。但是你要知道，你很可能枉然劳力，你也很可能枉然警醒。这个枉然劳力、枉然警醒，并不是说到最后你白劳力，为什么？因为你盖的东西垮掉了，或者你枉然警醒，也不是说你白警醒，因为你看了半天，那个东西还是失去了，它不是这个意思，是说你所建造、你所看守的，若不是和神的经纶有关，
那你不是白做吗？这一切都是空壳。你要知道，整个的基督教为什么今天我们要从其中出来呢？就是基督教都是在那里不断的建造一个公会又一个公会，一个团体又一个团体，一个宗派又一个宗派，对不对呢？每一个公会、每一个团体、每一个宗派都是人在那里努力的建立起来，而且也是后续的人努力要在那里看守。但是弟兄姊妹，这些是会成为公会的这些团体，当初都不是公会，都是大部分都是主恢复的。比方浸信会，当时没有浸信会这个，是因为他们有一些先贤看见了受浸的真理，他们就愿意脱离国教，拒绝婴儿受浸。婴儿受浸没有这个东西，婴儿受浸怎么会得救呢？对不对？所以他们就来实行正确照着圣经的受浸。还有呢，圣经明明说是浸，显然不是点水。对，浸的意思太清楚，就是你全人浸到，对不对？所以他们就愿意持守这个真理，这样清不清楚？好，那因为这样，就有一般有同样看见人，他们就脱离国教，脱离这个当时的这些不当的规矩，跟着这帮人来向主的真理效忠。那当他能看见这件事的时候，他是有个属灵的实际，那个属灵实际就是说，婴儿不可能信，所以给他受浸没有意义。那第二，受浸既然叫做浸，它就不应该是点水，因为受浸的实际是说把你这个人埋葬。对不对？假如今天你死了，我们要把你埋葬，怎么会只抓一撮土，戳你头上埋了？不会这样，就把你全人埋了。那意思也就是你这个人完全被了结了。慢慢，这帮人他就要把这个实际丢了，变成建立一个浸信会，信不信？然后持守一个什么？持守一个外面的形式化的受浸仪式，清不清楚？持守一个受浸你把这个抓进，但是有没有灵，有没有基督，有没有生命的实际，不管。我问你，那不是枉然劳力，也枉然警醒。现在你们能不能懂？几乎所有的，那我们不要老师人家就不行，你们每次都讲别人，那我就讲主的恢复也一样，我们叫地方教会，对不对？这地方教会是拿了执照，那没办法，没有一个人打得过。这圣经讲得很清楚，没有这个会，没有那个，都是以地方为标准。但是弟兄姊妹，即或你在法理上拿了一个执照，问你，那我们不要忘了，为什么我们要拿这个地方立场呢？就是为着什么？为着持守基督身体的义，使基督身体不被分裂，而能享受基督一切的丰富，能够盛装在这个召会生活中。一个器皿若是分裂，所有装在里面都流失。但是弟兄姊妹，你很可能到一个地方，天天见了公会人就跟他打地方立场的仗，可是你却不是一个有基督丰富的人。早年我们不懂，对吧？看到公会人就讲，你的立场不对，我的立场对。圣经中没有你们的什么是长老会、浸信会，那你自己看哪里有告诉我，对不对？有受浸没有受浸会，不浸信会，有长老没有长老会，有都没有一个，打得人家也无话可讲。对不对？那你看，那只有我们，对吧？以佛所的教会，四面拿的教会，所以我们是高雄教会。人家被你打得头破血流，百口莫辩。问题是在这里，头也破了，血也流了，口也无从辩，可是他仍然不会愿意跟你来到这个一的路上。懂不懂呢？因为你道理讲得很对，但是我问你，你把这个道理讲得很对之后，你端什么给我呢？用今天正宗话，你端什么牛肉给我？对不对？你弄了一个很完整的碗给我，捧了一个碗给我，我不是吃碗，地方立场就是一个最完整的碗，它没有破碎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不能啃这个碗，对不对？我捧了一个碗，我要问你里面装什么呢？什么都没有，我们只持守地方立场的，就是一个完整的碗，从一拓生一直到你长寿到我，你看我们持守的多好，你没有用啊，人还是不会来的。可是你不来，你就吓他了，对不对？你要分裂基督身体，将来要受主的审判，人也给你吓得皮皮操吓能吓几天呢？他也知道被你逼得只好来了。那这是什么意思？做完那个还天天面黄肌瘦，骨瘦如柴，也吃不到东西。那我们在干什么呢？阿门，你们懂不懂我在讲什么？现在能领会吧？所以你要知道，我们不小心我们也在建造一个东西，那个东西是圣经的。那个东西也是出于神的，属于神的，但是那个东西却成为一个空壳子。什么是那个东西？不再和基督自己有直接主观的关联，
我告诉你，那个东西就不值得我们去接受，也不值得我们去看守。阿门吧，希望你们能领会我在讲什么。好，那连我们聚会也是这样，我们现在讲聚会人数，这个对我们来讲是非常大家要注意的事。但我问你，你在维持你看守，对不对？一个主任，我们不是到周一都是各区报人数吗？感谢在这周加了3个，感谢在这周又加了5个，真是糟糕，这周又掉了10个。我不是说不要注意人数，但是弟兄姊妹，急迫你周周把人数守得很紧，掉了3个你就骂区主任，你们在干什么？你们这些在混死，你们什么话都骂出来，对不对？下周的区主任也真乖了，我们中间那吓得多久啊？就把一大堆傀儡拉来，对不对？也是根本没心的，只有一个躯壳坐在那里。关键这种手有什么意义？阿门。阿门。我跟你讲，人来教会里坐2小时，也比他去外面犯罪好一点。但是问题在这里，你用什么东西能够持守他继续周周月月来做2小时呢？只是区负责的威吓，你不来我倒霉，长老会骂我，拜托你就来。我听过有一个地方那个见证不能说不好，但是我听了也觉得不甜。有一个区负责在国外，你不要想他们也是推这个看推人数，反正有一个区负责老虎到一个刮风下雨那真是天上下刀子，是什么带着这个锅都去看望，是吧？淹水涉水都去看到那个被看望的人他说我真是被你感动，我不是被基督感动。他没这句话，他说我真是被你感动，懂吗？因为我下礼拜要去聚会，我一定去聚会。我去聚会的原因是因为我担心我再不去聚会你会累死我，懂吗？因为我看你这个样子，我都看不下，我实在看不下去。所以呢，你放心我，这个见证里面来讲。你不能说不感动吧？能不受感动吗？能不受感动？但另一面你也觉得这种见证算什么呢？这算什么？我们的主到底在这里算什么？你想主耶稣坐在那边，他会，你知道吧？一个爷爷爷爷做家人，这个孙子孙女来看爷爷来回家，不是因为宝贝爷爷，是因为爸爸妈妈，你们不来不孝，爷爷好，是吧？你做这个爷爷，你会满意吗？你会喜欢？你会喜欢？我是这个爷，我宁愿说不要，您拜托，求你们不要，你们不要回来，我活得开心。我看你们这种回来，我很痛苦，我会寿命短3年。阿门吧？对不对？你能开那个一样，对不对？如果是你们下次过来，不仅仅就死给你看，以死相逼，对不对？让他们知道了，然后做年主，对。这种你也，我想你也不会考虑。我看他们来是很快，所以我上次才讲，我也很想去。他不收我，脆弱的心灵一直受伤到现在还没有恢复。我不知道他为什么我们下次愿意。我已经要有自知之明了，开玩笑的。弟兄姊妹，你们能不能懂这个事？对不对？所以我花了很多时间讲这是要命。弟兄姊妹，这个说若不是耶和华建造房屋，建造的人就枉然劳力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这句话就是叫我们要有一个深深的一个省思，懂不懂？当我在人身上劳苦的时候，当我在那里对着人传福音的时候，当我在那里苦劝人来聚会的时候，当我在那里拼命为人祷告的时候，弟兄姊妹，我到底那个着眼是什么？我到底那个焦距在哪里？若是我的着眼，我的焦距是盼望这个我所祷告、我所看望、我所劳苦、我所流泪的人，他能够来得基督，来成为一个与神发生关系的人。弟兄姊妹，这种的建造，感谢就不会完，因为你所建造的就是神所要建造的。你相信神会只要一个建造，没有基督，没有生命，没有灵，人越多越好。那天主教早就已经非常满足主了。天主教是几10亿的人呢，阿门吧？那有什么用？完全是一个空的宗教壳子，甚至异端邪说什么都在里面，连鬼都进去了。那怎么能满足主呢？阿门吧？那我再问你，持守什么？你得了一个人，你就很紧张，叮咛，主会一定要来聚会，每个到周6晚上，记得明天一定要来聚会，一定要来，这就是你的看守。
警醒看守，对不对？一个周六没打电话，他主任就过来，那这就要叫人，有叫就有，不叫就没有。对你这种看守，价值实在也不高啊。你说我很警醒啊，我每到周六我就开始无论如何求你叫他明天一定要来啊！已经5G机为他寻到了啊！哎呀，我也是啊，求你无论如何，因为你警醒不警醒？也警醒，对不对？特别到了大活动、大聚会之前，你不知道到了前一天了，你1个月前每隔3天就打1次电话。哎，不要忘了啊！我们大集条还是要27天了。不要忘了，我们现在社青特会嘛，最近社青特会还是倒数计时10天哦，倒数计时8天，倒数计时6天。不要忘了，不要忘了，忘了没？不要忘了，对，弟兄们，我跟你讲，你果然能这样，我还觉得你真是一个很尽责的小组长。我怕我们连这个都没有。阿门不阿门？阿门。阿门不阿门？阿门。通常都是到前一天。哎，你不要忘了，你交了钱，我不要白交，钱饭去我。你看我们这很低呀，很低呀，很低呀。阿门吧。对，那你要不要看守？要看守。但是你所有的看守，要求你成为一个警醒的人。你要在什么事上警醒呢？你需要在基督的事上警醒，对不对呢？所以你应该怎样？应该常常还是要打电话，要打，但是打电话不要是没有忘吧。他说什么？你竟然忘了催你？你看你这，拿起电话关怀一下，拿起电话陪他祷告。阿门不阿门？陪他祷告。那祷告你不要又来，都是提醒，都是暗示，都是明示。哦，主啊，求你保守我们不要忘了亲你的罪。哦，主啊，求你现在就天天得着我们。你看，我们那个祷告也是很欠揍，差劲。有人跟你祷告2次就不想祷。因为连你这个祷告里也没有进，对不对呢？你现在需要什么？需要每一次陪他祷告，3天2头一个电话过去，做什么？主，我们真的何等的爱你！哦，主啊，天天吸引我们！主啊，再得着我们！哦，主在预备我们的心啊！阿门阿门！去他家见他面啊！对不对？见他面里面也是一样啊，跟他交通分享啊，就再给他祷告。对不对？这是你所应该来警醒看守。阿门吧。那这叫神的权益。那第二呢？我刚刚讲这个第一个，就是你建造必须是神也要建造，你看守的必须是神也要看守，才不会往来。那第二个更深一层次的，当你在那里建造是神所要建造，你能不能说，因此我也是把神自己建造到那里？对不对？你要知道这边啊，他说，若不是耶和华建造的人就枉然劳力；若不是耶和华看守诚实，看守的人就枉然警醒。这里你有没有发现这一节圣经短一节，就说出神在他的经纶里面那个最高做工的原则？什么原则呢？就是神人调和。神人不止同工，而且在调和的里面同工。信不信？也就是说，你若是在那里，实在是你要建造神所建造，可是呢，在那个过程中，你不是一个不断把神调到自己里面，调到他里面，结果还是枉然。所以你要知道，这里他不是枉然的意思，不是说，所以啊，你建造的房屋后来就垮掉，你要看守的城市后来就破，城就破了，都不是，对吧？很可能你建造一个小区，建造一个小孩，越来越兴旺，没有垮。也没有解散，越来成为全高雄最大的一个海，好不好？成为全高雄最大的一个区，好不好？但是弟兄们，神要问，有没有我在里面？阿门吧。阿门。神要问，有没有我调和在其中？阿门。阿门吧。阿门。若是没有的话，我跟你讲，弟兄们可能觉得你这太好了，但是神会说，我这么不要，你不是白做。这就叫做枉然，枉然劳力，枉然警醒。哦，你看，我今天就光花时间讲这么一解释。那以此类推，在我们整个的生活中，对不对？你们有的人已经成家了，你用什么来建造你的家呢？你用什么来看守你的家呢？懂吗？那你们的事业也是一样，对不对？都是一样的原则，对不对？都是一样的原则。你们的在职场上，你们的人际各方面都是一样的。弟兄们，求主得着我们，得着我们成为一般
在神工作里面与他有最高调和，持守这个最高原则。好，那这个他说若不是这个看守人对我们警醒，有点多了。我稍微再提一点，我下次继续可以加强。这个第二个就是你们清晨早起，夜晚歇卧，吃劳碌得来的饭，本是我们。然后就一个分号，然后后面就讲相对，耶和华在他所亲爱的人睡觉时，必仍然赐给他们食物。这里在讲两个相对的东西，就是告诉你你怎么知道你在往来，也告诉你怎么能逃避这个往来，懂了？那你说，你讲了这么多，我真的被你了。还有这句话，一言惊醒梦中人。我真的怕我成为一个往来人，那我怎么知道我是往来？那就这个说，那我就问你，整个劳苦的原则是在什么原则？在旧造的原则，还是在新造的原则？那就什么叫旧造原则、新造原则呢？我跟你讲这个神在他的工作里创造的时候，是先有晚上，再有早晨。明白？堕落的人就是先有早晨，再晚上。所以李弟兄讲我们的复兴，对不对？他讲我们的复兴这个要像日头一样一直升起，直到日落。我们来讲没有日落西山，但是在这边他说你们清早起来，夜晚歇卧，弟兄们，这就叫做没有神就造的原则。我问你，照着外面的时序来讲，好像我们每天都过得有早晨有晚上，是不是？你今天早上去上班，晚上来这里去给大家去休息。但是在属灵的经历里面，你不可以这样，你不可以这样，你应该是有晚上有早晨，对不对？还有一次一次经历什么？经历我从晚上，还有日头升起，然后我得复兴，我就进到早晨。我每一天都在不断的有这样一个奇妙的经历。你们到底是怎么经历的？所以你要知道，天然的力量是会用尽突尽，懂吗？所以就叫做有早晨有晚上。每天早晨起来你元气十足，每天晚上你憋得跟那个乌龟一样，对不对？这是旧造，但是新造不是这样，新造它倒过来，有晚上有早晨。明白吗？你无力吗？你退缩了吗？你想要放弃吗？感谢主，当你一接触主的时候，你整个这个人就从这里面还要脱离出来，日头就在你里面升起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见在创世纪里面那6天的创造，他给我们看见一个最清楚的原则，就是神在其中工作，那个原则就是有晚上有早晨。第一天是这样，有晚上有早晨；第二天也是这样，一路一直到第6节都是一样的原则，有晚上有早晨。你怎么知道你要的劳苦在那里是一个枉然或者不枉然劳苦？我只问你是在什么样的一个律的里面？阳春、晨、思雨，也是晨思雨，对不对？有没有觉得，哎呀，真是倦厌倦，或者比方说教会生活或者侍奉还好。我要跟你讲，我不少时候也我还是在相当有旧造的成分。我今天如果完全在新造，我早就不在这里了。早就被提了吗？我必须很坦诚，我有的时候这个，但是我也告诉你，随着我的年日在主面前越多，这种的频率越来越低，会不会觉得很为难？会。同样，现在常常觉得为难的时候越来越多，受挫为难越来越多，但是厌倦，你懂吗？觉得疲乏想放弃，反而不会像以前频率很高。那这就是说出感谢主，蒙主的怜